小明星大嘻哈，饶舌歌手什么事都能 rap。他的校规或是规范，说我犯规，处理一切都是归校规。现实校规，你说的校规听得都没有，但还是乖乖拍拍校规。自己太早生了，好像你跟青蛙同一个学校。你这一生出道到今天，今天表现最屌，从今以后再也看不起你。不起他八年了。今天晚上10点，掌心打跟班。